观众朋友，后早欢迎收看11月初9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怡真。新闻头起先来看早暗10点外，台北捷运板南线为港仔喙往新埔的列车，有一个差不多40岁查某人举米缸刀仔乌白花，致使一个学生的面着伤。加在边的人紧甲刀仔抢过来，捷运嘛有暂时停驶。放手啊！放手！刀是谁的？ 一个戴目镜的查某人摕米缸刀甲一个查甫学生刣着伤，边仔乘客看到了，有几个人去甲伊压掉去。代志是发生伫咧初八暗10点外，台北捷运板南线一台自港仔喙驶向新埔的列车内面，一个差不多40几岁查某人突然间摕米缸刀攻击，一个查甫学生面互伊刣着。边仔人看到有人甲伊抢刀啊，有人甲伊压掉的，受伤的查甫学生面流血。 请讲站了，民众甲这个查某人压制伫咧夜内的涂骹，但警方来处理。初步了解，这个姓王的查某人对仙道市立站，敢若是精神状况无稳定，伫车厢内面举刀攻击乘客，受伤的查甫学生由家属带去病院治疗。那经本分局派员到现场发现有涉案女子，那本分局已经在现场压制。 那过程中有一名男子脸上遭划伤，经送亚东医院救治，已无生命危险。那全案依伤害的现行犯逮捕王姓涉嫌人，全案讯后移请新北地检署侦办。台北捷运公司讲，无其他的旅客受伤，了捷运也是恢复正常营运。一那代志发生的原因，警方也搁伫咧调查。记者综合报道。今日报纸写啥物？做伙来看早报重点。 先看自由时报，欧盟向 WTO 指控台湾离岸风电国产化政策9月中开始协商。经济部长郭志辉也配合欧盟，答应未来风电未搁强制国产化。双方达成共识，欧盟嘛暂停伫咧 WTO 指控的流程。再来看中国时报，台湾今年前董事长徐俊杰落台换李正忠上任，煞无到3天就辞职啊，是有史以来任期第2短董事长。 李正忠讲，台湾的政治比国际商业是更较复杂。目前是总经理郭文进代理董事长。落尾来看联合报，台北市长周万安去议会进行大巨蛋的专案报告，毋但这漏水的问题引起质疑，议员嘛批评公安检查伫咧一当代无完成，门口放打无合格公告，罚12万。那市府表示，大巨蛋已经摕到合格标章啊。 继续来关心政治消息，代表地检署侦办经花城案，曾以证人的身份偷一解约谈民众党立委黄珊珊，拢总问4点半前久，佮移送地检署复讯，讯后请回。另外，台北市议员应晓薇针对延长收押提起控告，已经去予高等法院裁定驳回。委员，你觉得金华城到底有没有涉及不法？ 今日廉政署拢无讲话，北检侦办江华城案，初白以证人的身份传唤民众党立委黄珊珊，也过用约谈进前，早前就讲已经收到传票，讲会去作证。我有收到传票，本来是约礼拜3，那我跟他改到今天约礼拜3有重要的议程，所以等一下院会结束，我跟廉政官约好了。 伫中道前后，黄珊珊到廉政署，经过廉政官大约4点半钟的讯问，再过到北检复讯，是不是有强制处分，也引发关心甲注意。担心准备到吗？检方调查专案，民众党主席郭文铁伫延押了后，初白头一摆提讯，另外也提讯台北市议员应晓薇，甲前郭文铁办公室主任李文忠。 应晓薇向延押不管提出控告，不过台湾高等法院初白裁定驳回，理由之就是为着保全证据，也避免伊规避也是妨害侦查。也若检方申请扣押江华城土地，有议员公开反映第2摆裁准的这个裁定书内容，直接讲郭文铁收钱，民众党质疑违反侦查无公开。另外，台北市长周万安也讲无应该公开。所有的公开所知，既然是市政府给的。 我都会公开。为什么我撤掉文的原因，是因为有政风单位告诉我说，民众党要开始找松山地震给资料同仁的麻烦。依照法令，我们还是停止施工勘验。后面如果真的要勒令停工的时候，大概施工到什么程度？这个部分我们会再跟他们来协调。 针对江华城再度被扣押，副市长李树川讲，蒋议员是停止施工勘验，若受控告，则搁看后续的结果。记者综合报道。
咱台湾确定要开放引进印度移工，劳动部宣布头一批要引进1000人，先互传统的制造业目前正咧和印度直接，希望赶紧开放。不过，若以日本的经验来看，上紧是搁爱1年的时间才会当开放。咱国的移工来源国未来确定新增加印度，但印度劳务合作工作暂结第一摆会议伫即礼拜日结束。劳动部拜五宣布讲，双方达成3大共识，包括未来2个月召开工作会议，初期引进制造业1000个，直聘5趴印度的移工，但双方同意家己指定直接聘雇专职单位，收入来做系统的介接。双方就是决定互相推动引进印度劳工启动计划也迈向一个新的里程碑。另外，印度的移工上紧当时会当来台湾，劳动部是基附近的日本做例，讲差不多需要开1年的作业期间，但是台印双方有共识，愈紧愈好。咱这边会要求优先引进识英语的。基层的劳动力，可能真的是因为面临到这种比较危险、辛苦、肮脏的工作，可能都是未来可以优先来考量。引进的人数这个不是问题，因为我们的缺工绝对不可能只有1000名。今天全世界100大的前10名的 CEO 都是印度人，英文是很标准，他们英国式的教育培养出了很不错的人才。问题是去多方面开放。对移工的来源国增加工商团体是真乐观，因为各来源国的人力有无同优势，未来嘛希望会当一步一步开放到其他的产业，解决咱国欠工的问题。另外，劳工团体呼吁爱保护本国劳工的就业权。劳动部嘛特别讲，这摆开放是增加来源国，并不是增加引进移工的人数，未去影响咱的劳工。记者综合报道。因为投资诈骗案实在是太济了，民众真軛确认讲网络的广告是真还是假。中丰银行都带头宣布要暂停所有伫咧社群平台广告，目前包括台湾银行、土地银行、第一银行、有中华银行，拢宣布要对咧做。点开面册，这社群平台定拢会当看到投资者相关金融广告，就惊有民众黑白点去点到诈骗的广告，也是哄骗去提供国资。中丰银行一暗时宣布讲，即马开始到明年底暂停伫社群平台看广告。严格一点是对的。尤其那个随便一打开脸书，什么诈骗好多从根本应该政府要更有其他的措施吧，而不是只有私人企业去帮忙做这样的事情。我觉得只要有人发起都蛮好的啊，对啊，因为国内的诈骗实在太猖獗了。因为社群网站平台含群组大多数拢毋是实名制登录，真侪民众无法度分辨信息真假假。中丰银行发声明讲，即马开始到明年底暂停伫个非实名制登录的社群网站平台投放任何广告含业务行销活动。另外嘛，暂停赞助毋是实名制登录的社群网站，包括伫报纸含网墙顶广告。有知情人士讲，中丰金控含银行的董事长董水斌，找其他行库的董事长做伙加入。有中丰银的高层私下讲，就算违约金爱纳差不多20万，但是代价真有价值。在各个平台上面，业者他们可能在处理上面没那么积极。那我觉得透过这种抽广告的方式，事实上我觉得是某种程度上可以快速推动，让这个社群平台或聊天程式平台端愿意去接受类似这种更去重视这种广告投放的问题。希望透过这摆各银行串联，暂停伫社群平台投放广告，会当降低各大金融诈骗率，卖个互无辜的民众受害。记者综合报道。捌伫国外犯未成年猥亵案的美国查甫人10月初入境咱台湾，伫台湾待9个月连续被捕。移民署伫咧台北找到人，发现伊用观光签证入境，煞伫台湾违法做散工，昨是已经去互移民署关出境，遣送回去美国。拖大包小包互移民官全程介护，伊就是伫国外犯对未成年卡来手内有判刑记录的美籍查甫人，10月初入境台湾，嘛下落不明，互家长真惊吓，伫台湾超过1个月。移民署总算找到人，初八特别中道将送去无人机强制驱离出境，已依法予以强制驱逐出国，遣返回原籍国美国，并于出国后管制再入国。这美籍查甫人40多岁，摕观光签来台湾，无按地址单，为网络找分租套房。专案小组正平总了，7日下晡提早卖货，伫台北市上山将人涨掉。经过移民署清查，佫发现伊捌做工趁外路，伫旅馆做临时清洁工，2工领4000块，已经违反出入国甲移民法，业者也牵涉非法请人，也面临处罚。
我们不会因为说他没有去查证，或者是说他相信这个外国人，这样就没有违法的事实。如果查证属实的话，我们会依就业服务法处以15到75万元的罚款。涉案案伫台北市中山区10个问业者无得到回应，不过台北市劳动局表示，业者请人进前有查证的义务，无论任何理由都算过欠人，若非法请人是事实，会依法开罚。为西班牙籍早期犯奥纳德伫台湾生活5年外，官方才知影，一般也同款出入国家移民法第18条明定，伫咱国家或者是外国有犯罪记录，爱禁止入咱的国家。不过移民署无提前拒绝，佮一直拖，互伊流传37天才将人查到。某种程度凸显出一个问题啊，就是说这个国境管理的过程当中，如果没有充分的这种情资上面的交换，很容易再用各种身份，就是入境他国。就算官方讲美方通报健康，不过学者认为移民署这机关甲各国的政治交换拢该加强，伫国境线闭关也爱更加认真。记者综合报道。中国货船玉州客航伫新北野柳的岸边靠搭，虽然航港局月测时阵有讲要抽油，却拢一直无人来做，讲是因为风影伤大，天气歹，无法度抽。彰航港局是有请货船的保险公司甲海事业者安排较大只的工作船来加人港，才有够载。上紧礼拜风影若稳定，就会当来抽油。中国的货轮玉州客航到搭约靠搭，伫新北野柳的海边啊，不时拢有海涌拍起来。航港局伫11月初1就开始讲要抽油，毋过到初8也未抽。着餐厅业者烦恼讲，若是漏油，因这海产店就拢无法度开门做生意，因为餐厅真需要抽海水到鱼肚啊、海产才会活。因为我们的抽水马达在那个海边港边，所以离港运广播请我们。海水马达停止抽的时候，我们就不能抽海水，因为怕上面会浮层油，我们的海鲜这边都会没有办法再养下去。这只货轮顶悬阁有290吨的油，阁伫咧油箱内底。航港局是回应讲，台湾目前因为天气的关系，也无法度抽油。拜五一定有派较大只的工程船来到嘉南港。拜六若是好天，才会开始做抽油进前的准备作业。礼拜才会开始抽油。若是顺利拍算5天的时间，通先甲247吨的重油抽出来。所以我们就后来去找到评估的结果，找到这艘属于有这种动态定位的一个船舶，比较适合在现场做抽油作业。预计明天如果海气象好，他就可以到现场去作业。即马风影也是真大，就惊货轮有出现漏油的状况。除了航港局、新北市环保局，逐天嘛有派12名人员咧巡视船只的状况。以3班轮的方式，24小时随时监控这个油污有没有泄漏的一个情形。如果是今天是由环保局这边所指引的各项的一个应变的一个项目所花费的一个金额，未来一定会跟这个船东做一个求偿的。即摆中国货轮靠搭伫台湾的海域，航港局甲环保局表示，所有损失，而且中国一个货轮保险公司来负责理赔。目前新北市甲海保署拢伫野柳、东澳渔港等所在设炸油所甲输油迷所，预防漏油。记者陈阿选柯品哲新北报道。台南客家落塞案件虽然已经起诉啊，不过环保团体指期讲，到今也有超过27万吨的落塞还未拼掉。有环保团体甲民代去会勘检测，因怀疑市府明知影，却照常批准起工场。环团体试抓落去验，结果这区的水质却是强硬性。这块伫台南客家国有地兴业大土地，民国100年国际金顶人8点只违法大路塞趁黑心钱，环保局讲这已经清好啊。经过3届会勘，确定无路塞，不过地方煞指控这块地变啊落雨了后，水唔来变青色，石本嘛生袂起来，因指控根本清无条纹。清无清气啊，迄水才会反热色啊。还佫有卤渣粉啊，水嘛爱处理好啊，无迄都看到迄水，大家拢会恐慌啊。全城新的地下埋了也非常的深，像这边的地下水非常的浅，其实它是整个会跑来跑去的。像这些含重金属、还有粉末、还有 pH 很高的东西，也就会跟着跑来跑去。环保团体参民代会勘时，请怪手落去学，检测土壤参水质采样，就要送去国家环境研究院做检测。台湾水资源保育联盟理事长陈昭华指出，庄镇兴业厂房下边，即阵有大超过27万吨的路塞，伊嘛质疑市府疏动性在前，煞个照常核准予工厂设立。不法掩埋就是要它挖干净啊，然后如果不法掩埋都不必要挖干净，
以后就更多人会做这样子的违法的行为。依法要清除，但是我们没有得到环保局给我们他们是不是有要求在什么时候要清除的答案。全程欣慰校方的部分，我们已经要求我们航委要求行为人去做清除的动作，还没有清除之前是用环境检测。先行做环境检测。环团这期担市府道路违法，环保局是回应，这个案件检察官已经起诉，也强调会要求行为人爱全部清好势。记者李树台南采访报道。来看国立台湾博物馆最近有规划台语导览馆的培训，希望未来提供台语导览，和民众进捌台湾的文化甲知识。咱台湾岛就是伫个欧洲、亚洲大陆板块，甲菲律宾海板块两地板块安怎互相相克、相争、相落。导览员用台语咧绍介台湾岛安怎形成，这是国立台湾博物馆的台语导览员因培训的成果验收。应用国家语言发展法，为着要互民众来到博物馆，通听到台语的导览，台博馆的导览员参与台语培训计划，嘛着家己传资料加练习。导览员讲，这是真有挑战性的代志。你讲这2礼拜真正袂食袂困，大家拢足紧张，用华语讲，大家下叫，你又要用台语全台语讲。这实在是无简单的代志。导览员也表示，用全台语绍介台博馆内底各种有关台湾文化生态的知识，爱做真侪功课。不过用台语来了解这个岛屿的万项代志，伊感觉是认捌台湾真重要的一部分。台博馆也强调，这个导览员需要经过台博馆的专业人员，佮有台语顾问的审核，才会当正做正式的台语导览员。志工因的导览拢会使有加一个台语的服务，安尼嘛代表讲，其实未来阮其实毋是干那语言面顶的即个加一项尔，其实是代表讲台语文化真呢入到阮的博物馆内底，变做一个较生活内底一部分。台博馆嘛表示，即摆会先伫本馆推动台语导览，未来逐礼拜会提供台语导览的服务。接落来，因会继续规划台语的培训，扩大栽培其他分馆的台语导览人才，互愈侪导览员通用台语，互民众了解台湾的文史知识。记者张家琪、曾俊佑台北报道。1869年，台北大稻埕有一个生理人李春生，甲台湾的乌龙茶销去全世界，带动规个台北城的发展。今年李春生过身100年，当剧团用台语来播李春生的故事，要让大家知影咱台湾茶在地故事。石头飞向春生的头壳行啊！我若差一点就用伊两个破布，把伊给倒来，倒来去就阮死的。因为太平天国之乱，生理人李春生为厦门来台湾放假，煞无受当地人欢迎，就搬到大稻埕。当时伊看见台湾北部山区有种茶的潜力，伊为厦门进茶栽，教台湾农民种茶做茶。落尾伊甲即寡茶米号做福尔摩沙乌龙茶，销到全世界。大稻埕的繁华时代就安尼开展。你看现在台湾大街小巷全部都是手摇饮，对台湾的茶叶，所有的长辈都喝老人茶。可是其实这个事情并不是理所当然的。无李春生都无大稻埕，无大稻埕都无台北城。所以一连串的事件的这个串联，好，这变成咱今日生活的台北城。这出舞台剧搬的是台湾茶业之父李春生的故事，用全台语来扮演。演员来自无同领域，亲像歌戏演员王哲连讲，虽然歌戏也是用台语搬戏的，但是要搬舞台剧对伊来讲是新的挑战。因为歌戏拢爱唱歌，唱歌的时阵呢，时间会又较长，而且迄歌戏的曲调有过奏，会当想词、想动作。歌戏的台语是较古代时阵，就是较文白，所以咱的处事现在舞台剧的台语爱较歌现代，所以就较白话。李春生是推动台湾茶业、甲促进北台湾发展的重要人物。今年拄好是李春生过身100周年，剧团11月中就会正式推出台湾茶业之父李春生这出台语舞台剧，要用在地语言讲灿烂真大把的台湾茶的历史故事。记者龚林玉凯台北报道。头城唱歌是宜兰的民俗活动。旧历7月关鬼门的时，当地居民会搭高请比赛唱歌，但年拢成真侪人参加。
台语台下暗7点半，青春咱的梦，就要带乡亲做伙来看唱歌的历史甲意义，看少年辈是安怎传承这特别的文化。每一年旧历7月底，头城唱歌是宜兰上界有特色的民俗活动之一。这项活动是因为较早开垦的时期，济先民牺牲，为因举办的普渡民俗祭典。本来要唱歌，就会请真侪民众来遮，因若这嘛方列做是宜兰县的无形文化资产。虽然少年人离开故乡，出外食头路电机，不过本来要办唱歌，伫外地宜兰人都会转来头城尽一份心。我做设计师，室内设计师，我就是外县市工作回来啊，我有看抢菇，然后跟这个。唱歌的前一暗，伫德安河口会先办放水灯，互无形的知影明仔载要唱歌，卖当互在地少年人因正做爸母了后，还会当甲后一代讲唱歌的文化甲故事。那我们等下放水灯的时候，你们要小心哦，因为它是点火，所以要烧掉它。要烧掉它。我记得我细汉时阵就是安尼水啊，然后火棍，然后安尼收一个就水的。我会记得安尼尔，啊实际是安怎我一件拢无印象啊。比赛正式起鼓，今年12支参加比赛的队伍，伫高条遮选手就算过甲规分数的牛油，嘛要拍拼爬起5千。来看唱歌的民众，大家嘛做伙甲遮的选手加油。唱歌就是要传承啦，就是讲要有少年的知音，毋捌算过啊，甲咱有可能会传落因安尼。唱歌反映时代变迁，这项活动毋但是比赛，也有真深的文化传承甲意义，嘛正是这种历史的累积，互唱歌会当伫现代社会搁重新兴起来，会当继续甲这个文化传落去。记者洪兆石、何主席宜兰报道。因为全球暖化，地球温度逐年拢在增加。有欧洲气候监测机构指出，讲2024年会连续第2年打破纪录，成做有史以来上热的一年。在全世界平均温度会增加超过1.5度。极端气候和全球各地常常发生可化造大水，占是欧洲气候监测机构CIS甲明年气候变化服务伫初次发布报告指出，2024年前10个月全球平均气温比1991年到2020年的同期平均温度增加摄氏0.71度，是有记录以来的上悬温度，佮未当确定2024年会连续第2冬，成做历史上上热的一冬。Our record goes back to 1940. But it's quite possible that this record stands on a much longer time series. And 2024 not only will be likely with the warmest on record, but will also be the first calendar year above the psychologically important threshold of 1.5 degrees Celsius above pre-industrial. 因为 COP29 第29届联合国气候大会会伫10月到2日伫亚塞拜然举行，CIS认为全球升温的速度达咧超越新的纪录，各国应该伫 COP29 之前加速减少温室气体的排放。对此，联合国嘛发布调试差距的报告，发现到2022年，全球替发展中的国家提供调试气候变迁影响的资金只有280亿美金。联合国秘书长古提瑞斯提出警告，到2030年，资金的缺口会超过10倍。Today's adaptation gap report is clear. Climate calamity is the new reality. And we are not keeping up. The gap between the funds needed for adaptation and the funds available to developing countries is set to reach up to $359 billion a year by 2030. 调适差距的资金用伫去防范淹水设施、应对海平面的增悬，也是伫城市地区种树啊抵抗极端高温，甲确保基础设施会当防范热带风暴。也毋过资金缺口的差距接近10比1。古提瑞斯呼吁 G20 20大工业国必须领导全球努力，到2030年每吨减排9%，而且赶紧去除化石燃料，加速再生能源的革命，来应对气候暖化产生的危机。讲是新闻台是董炳玉。天气报你知，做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台温度。北部地区22度到27度。中部地区21度到30度，南部地区21度到31度，
南部地区22度到29度，外岛地区20度到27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早起新闻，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